迎收看本期视频，我是9527。今天要来看一个比较没有人开过的盲盒——异想镇。然后这个是异想镇1代，然后在买1送1的那个网站上买的，因为我觉得这个没有什么人买，我就买了一盒来开看。但是还是有几只角色是可爱的，就是冲了那2-3只可爱的角色就买了一盒是8只，然后有1只隐藏版，所以它是8+1。哇，盒子算大盒的，是异想镇 ODD Town。然后这是8只，隐藏版是那个有1只章鱼缠在身上的阿德。那它的2代的话，就全部都是阿德跟水果国木系列，那个就比较没有那么好看。好，我们来拆第1只看看。8只的话就拆开来看看。哦，第1只就是隐藏版。买这种很怪异的，通常都很容易中到隐藏版。这是阿德隐藏版，第1只就中了。我们来看第2只，第2只是桃子吗？对，第2只是桃子。然后有一个，这不知道什么东西，磁铁还是什么？好像是磁铁。但是这一包包的这2片是什么东西，真的不知道了。也不是磁铁，这2块不知道什么东西，是从桃子的那里开出来的。好，第3只，这样我会少哪一只？哦，第3只也很可爱。啊，我知道了，可能是配重币，它是用这个来做配重币。我猜的啦。第3只很可爱，是这个。它这个叫做小三角，然后有一个小的零件。卡片的颜色都不一样，目前看来。第4，哦，正版的阿德，这个就没有那个配重的铁片。第5只是这个 MIN 有茄子吗？还是什么 MAI？ 它的袋子就做的比较单调，没有任何颜色，就是一个白色的袋子而已。第7只，好，最后1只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我还剩毛梨跟青萍没有，都可以，看看是哪一只就好了。异想镇第1代我就全部开完了，那我现在排起来以后展示给大家看。OK， 好，回来咯。那这一套是异想镇1代，然后它一共是8只，然后加1只隐藏版。那隐藏版就是正中间这只章鱼阿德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第1只。我其实当初买这个是为了这个角色啦，上面这3个阿德跟桃子，我觉得表情还不错。下面这3个也不错，因为就是平常比较少看到这种的造型的公仔。那这2只其实我没有很喜欢，这个还 OK 啦，这个是爱心的感觉。OK， 第1只是阿德，那它这次的卡片就是各种颜色去组成的。那隐藏版的话，其实也看不出来隐藏版的感觉。第1只是阿德，表情很狰狞，穿了一个橘色的毛衣，胸口上是一个 A， 戴了一个帽子，头发是紫色的。那它2代的话，就是整套都是他为主角，然后加上不同水果的头型，
还有什么果木我倒没有看到，所以2代就有点不好看，所以我后来就只买了1代。然后这个是唯2的一个女主，算漂亮的，后面头发就是一个爱心的样子，然后星星的蝴蝶结，脸上有一个爱心的图案，手指是这样子。女生在想事情的时候会这样子。涂漆就一般的涂漆，没有很差啦。然后这个是第3支 MAI， 那它本身这个涂漆的茄子比它那个卡片的再来的浅一点。这应该不是茄子吧？反正就是某种怪物，有4只脚。然后2个圆圆的，还有手跟长眉，所以他应该是很古老的一个人物，还戴了一个那个帽子。好，再来这只 MIN， 它有一个底座，因为它的脚是这样子，这个造型，所以可能如果站立是没办法，一定要有个底座。它是直接连在上面的。这脸色好像中毒了一样，橘色头发，头上那帽子有个时钟的感觉。再来就是小三角，小三角是唯一里面有一个配件的，这是小三角，肚子里有2个宝宝，然后手不能动。这个涂漆还蛮好看的哦，黄色它渐成橘色，顶端有个苹果。然后它的一个配件就是这个，也是有4只脚，但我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再来是桃子，袜子的元素很丰富，是彩色的，胖胖的，然后头上有3个揪揪，脸也是肉肉的。桃子，好，再来是毛梨，有点像圣诞树的感觉。这只圣诞树的涂漆嘛，但是它这边还有腮红哦。它这支涂漆还不错，它不算是手感漆，但是有点偏向手感漆的那种涂漆的方法，但是摸起来不是。然后有4只手，然后2个触角。2个脚跟1个尾巴，这只是毛梨。最后，我们的隐藏版第1只开到的章鱼阿德，一个章鱼，然后缠在那个阿德身上，胸口也有一个 A 啦，只是被章鱼盖住，这是拔不起来，它是连在一起的，头发是深紫色。帽子跟刚刚的阿德颜色、头发都不太一样，然后衣服的话也是这种有点羽毛，但是它是深色，然后阿德是橘色。OK， 好，那这一套就是今天开的异想镇1代，然后我是看里面人物角色，我还觉得蛮喜欢，然后因为它很便宜，好像买一买这几只加起来1只大概100出头一点点。所以我就买了一套，没想到会中隐藏版，那这是给大家参考。如果有人喜欢这种怪怪系列的话，其实可以买一套来收藏，还不错，蛮好看的。涂漆也算 OK。OK， 好，那本期视频就到这边结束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请记得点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拜拜。